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黄春林，我今天来跟大家分享餐桌的风水禁忌。风水学中还是很重要的位置就是餐桌，因为餐桌的位置不可以在客厅的位置，它不可以在前面的阳的地方，餐桌一定要在阴处。另外餐桌不可以被大门的门冲到，或者房门的门冲到，只要冲到的话，对我们健康亲情是有影响的。当然我们餐桌一定要选择比较坚固耐用而且很厚重的，是代表说我们的健康、我们的亲情、我们的财运、我们的饭碗非常的好。那假如说选择非常薄的，一推就倒的，或者很容易餐桌很容易就破掉的，这个是非常不好的，那对我们的饭碗不保，或者说我们健康不是很好，就要特别注意一下。当然我们的餐桌的它的中间我们可以放一些盆栽非常雅致对我们的气氛很不错增加我们的亲情。当然我们要注意的我们的餐厅的位置尽量不要摆时钟，因为只要摆时钟的话就是会紧张，对健康比较不是那么理想，这里要注意一下那很多人忽略餐桌的上方要特别注意尽量不要有这个蜡烛的这个灯的那种灯饰品，或者是说白色的灯白色的花这种白色的花就好像说我们的这个丧事在办丧事有鲜花还是有蜡烛就是非常不好的，就要特别注意一下。当然我们要注意餐桌的选定的话，我们尽量保持是圆形的为第一优先选择因为圆形是代表圆满。那我们餐桌的这个位置它旁边有一个镜子是非常好的，因为镜子除了视野很好之外呢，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说我们在这边吃，一个人会变两个人，两个人会变四个人这样呢代表人气很旺的意思。所以说餐厅的位置有个镜子那是很好的要注意一下。好，那我们要注意的就是说我们餐桌的这个桌椅椅子，通常椅子以双数为主，比如说六张桌是要圆满是非常好的那我们现在来看这个沙发的风水。我们来看沙发的风水，沙发对于风水学非常的重要。沙发的背后不可以是窗户，有窗户的话代表没有贵人自己做得非常辛苦。那沙发的后面最忌讳是大门大门的话就会造成我们患小人，甚至被朋友同事来暗害，就要特别小心。那要怎样破解沙发的这种煞气呢？我们可以用三颗龙银，把三颗龙银把它贴在这个地方或者横的贴、直的贴都可以。那我们要注意一下客厅中有一个叫时钟，时钟要放在龙边非常好，也可以放在沙发的前面的位置这样的话对时钟的位置就是对的。但是时钟不要放在门的旁边变成丧钟这样的话非常不吉利各位朋友，你觉得视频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记得把按赞跟分享出去。那我们在每周二周四晚上的8点到9点，黄春林风水命理规划师的面子直播，我们免费的风水分享以及免费的批算姓名八字印请你锁定我们的节目。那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谢谢大家。